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柚子。然后今天呢，为大家录制一首尤克里版的《旅行的意义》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然后喜欢的多点赞、转发、加评论。弹的不是很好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可以关注我一下，谢谢。你看过了许多美景，你看过了许多美女，你迷失在地图上。说不出你